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来介绍这一款台铁的 APP。 那使用过一段时间啊，我发现它真的非常好用，就像大家看到荧幕上的画面，我已经分好四大类了。那其中啊，就是要跟大家说，就是会有便当加购、分票跟取票，然后还有最重要还有点数。其实它还有一个电话跟简讯的服务，我觉得这个也很酷，所以请大家要看到最后哦。好，记得第一个要件就是要下载它的 APP 台铁一定通。好，首先你下载 APP 之后啊，你进到这个页面啊，你就会看到就是有一些功能。那我觉得这个很棒，就是像譬如说你要去搭车之前，你可以去看看你要去坐的那一站它的所有列车的状况。好，查询之后就会看到就是所有的状态，就有时候你可能会觉得说哦，它有没有晚分啊什么的，你就可以来这边查。好，那我们的重点啊，就是怎么订票。那订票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就譬如说你进来之后，它上面会有一时段跟一车次，那通常我都是会用一时段。那选择一时段之后，然后当然就是选择出发跟抵达，那我就随便先乱选。那我觉得这边很酷，就是它会让我们可以选靠窗、靠走道，然后还有就是桌型座优先，还有亲子车厢优先，那上面都有一些规定，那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那通常大家都喜欢靠窗嘛，那按确定。好，那就确定之后，这里就要按查询八小时内。好，那因为我想要订便当，右上角有个筛选，我就有订便当服务勾选。好，那譬如说我确定之后，我就按订票，按此验证，这样就订好了，很快吧。然后现在就是要怎么去付款。好，譬如说付款进来之后，他就会开始问你说是不是全票，是加不加购便当，加，他有排骨便当跟素食便当。所以他还没付款之前，他还会让你有改变的心意，譬如说变更票种或便当。稍后付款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如果你突然要取消，或者是你可能没有去付款然后被取消，你都不用付手续费。但是如果你付款后如果要做取消的话，就要付手续费。好，那我现在就是立即付款。那取票的话，它这边就是有一个项目叫做未取票，它就会显示有付款但是未取票的。那你再点选它一下，资讯确定之后立即取票，这边就会显示你要手机电子车票呢，还是现场取实体车票。那我要手机。好，那我觉得这边最酷就是你可以帮朋友买，如果你买多张的话，或者是你买这一张是要给朋友的话，你可以就按本机不取票，然后这边就是立即取票及分票。好，那譬如说今天是要把这个票是给别人的话，大家有没有看到就是两个重点，第一个就是订票代码，然后第二个重点就是取票验证码。好，记住这两个重点之后啊，就可以跟你朋友讲说这两个资讯，然后请你朋友下载台铁的 APP 之后，然后进入他的取得他人分票，按下去，然后就会有订票代码，跟你就输入707查询。好，然后这里的话它就是会显示我买的这一张，然后这边就有立即取票，确定取票。好，取票成功之后啊，你到我的电子车票就会出现这一张票券，然后如果你要进出站的时候再点选一下，它就会秀出这个 QR code。 好，那接下来就是一个重点啦，如果你今天在连续假期没有抢到票的话，是不是有个选项叫做车位候补没合？那这个东西按下去之后，当然，因为它需要黄金会员以上的等级才可以使用。那黄金会员要怎么取得呢？就是你要有100点。那怎么查询你的点数呢？就是到你的会员专区与设定，按下去之后它就会有一个可用点数，所以我现在目前是79点，所以我还没有到黄金会员的状态。那它这个点数的话是50块一点，然后这个点数集到的话，它可以折抵车票、便当跟周边商品。这个媒合服务啊，其实也是跟一般的订票一样，那只是它上面就会特别强调，就是说这是媒合的定位。那一样就是你把它输入你要出发跟抵达地点，然后日期跟时间都对之后，然后送出申请。那申请之后，它就会有一个成功的讯息。好，接下来就是我也蛮喜欢运用的，就是台铁高铁转乘的查询。
好，接下来我觉得最酷的地方就是有一次我在火车上，然后冷气开了非常强，尤其是我旁边坐一个阿嬷，你知道她真的是冷到她外套都已经穿不够，还跟我换位置。后来我就上网查了一下，才发现说，哦，原来台铁有一个电话或者是简讯的服务。那因为那时候我就想说用简讯试试看，所以我就传了简讯给这个服务人员。然后真的过不久他就回了，真的不夸张的，就是过一阵子，列车长就真的来了，而且他就把我们这个车厢的冷气稍微调高一点。好，那今天介绍那么多啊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跟分享。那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